而现在离岛澎湖25号晚间也通报了4名分别去过上海还有苏州的疑似个案，统一收治在负压隔离病房，检体还在检验当中。而针对了新型冠状病毒的死亡率，我们来看到最新的医学期刊指出，它的死亡率高达15%，比起 SARS 的10%还要更高。如果以一户人家7个人当中6人确诊的深圳个案来计算的话，它的传染率是高达83%。有国外学者认为，10天之内这个肺炎的患者恐怕高达25万人。国内医师也警告说，中国疫情还没有到达高峰期，未来会有更多人感染，而死亡率的数值因为现在存在了太多黑数，要等1个月后再来评估才会比较准确。澎湖民众进出医院口罩戴紧紧，因为澎湖医院和3总澎湖分院分别通报有疑似武汉肺炎的病例。一名是89年次的女性，有苏州旅游史，她在25号出现发烧、咳嗽症状。另一名38岁的女性曾到上海返回澎湖后也出现同样症状。现在连同38岁这名女子的家人都收治在负压隔离病房，等待检验结果。看看最新疫情的状况，目前中国大陆的死亡人数持续攀升，有最新的医学期刊更指出，这一次新型冠状病毒致死率高达15%。那目前所有的数字呢，都只是暂估，因为还有很多黑数，就是轻微的 case 的个案还没有被诊断出来，应该不会那么高啦。香港与中国研究人员发表期刊，以武汉华南海鲜市场发现41名新型冠状病毒的案例来看，41人当中死亡案例数高达6人，算一算，死亡率达到15%，比当年 SARS 致死率10%还要高。再从这41名的病例中分析，有高达95%的病人都有发烧的情况，76%有咳嗽、肌肉酸痛的人则是占44%。研究还有以1户7人当中有6人确诊的深圳案例来看，分析出新型冠状病毒的感染率也高达83%。而国内医师则保守认为，目前统计数字还不够完整，更精准的死亡率可能还要在1个月左右才能判定。有一些专家的估计的致死率是目前是估到3到4%，正确的估计呢，大概要再过几个月才会很清楚。目前大家都觉得中国的疫情还没有到高峰，它的高峰可能在1、2个月才会到高峰，因为它现在开始蔓延出去。期刊中还指出，新型冠状病毒潜伏期大约3到6天左右，1周内中国将出现更多的个案，甚至有美英专家估计10天后中国的肺炎患者可能会高达25万人。因此，在近期2周内防止有下一个武汉城市出现，会是黄金关键期。记者宋报道。